明朝以前，老百姓拜城隍庙要杀头的，这一定要县市长来拜的。哎，韩市长对于城隍爷的历史好像是蛮了解的，真的是这样吗？我们一块来问问庙方。啊，他是等于是治理阳世间的事情，那城隍爷他是治理阴世间的事情，所以就等于说各有所属这样子，嘿。是两方的官员交流。对对对对。不止一次来拜城隍爷的韩市长，果然有做功课哦。现在的城隍爷事务更繁杂了，还得要处理民众的陈情，要怎么拜呢？有 people。尽量拜婚时，因为城隍爷管的相当于是衙门，办案耗体力，婚时最好了。有冤生冤，没有冤情要改运。很多人会拿衣服来拜，但是衣服颜色爱注意哦。就衣服不能有黑色的，那要有袖子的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们那个城隍爷的观音盖上去要看得到。选白色米色就对啦，方便城隍爷盖大印。但要是拿了黑色、红色。想要改运，还得准备龙眼，把壳剥掉，厄运就拜拜喽。还有面线回家煮来吃，可以添福寿。跟着韩市长拜城隍，也一起学知识啦。记者陈时炼吴清颖台北报道。